台南市政府14日下晡2点紧急召开记者会，表示有重大事项要宣布。记者会由市长黄伟哲主持，率领副市长赵清惠、社会局长陈英基等市府一级首长，赶紧要来向市民宣布加码老人健保福利的好消息。在新的一年度的预算中，台南市政府因为议员在每一次的会期，在每一次的这个总质询或者是业务质询，都非常关切台南市的长者的一个福利。那基本上大体是说，在6都之中，只有台南市对于65岁以上的年长者的健保费，是只有这个低收入户跟中低收入户低收入户有补助，那是法律规定。那其他的各年龄层是没有补助的。那因为过去台南市在过去的老人福利方面，就是重阳敬老金1000块钱，然后呢，到今年也就是111年，我们在审查去年预算的时候，我们除了重阳敬老金之外，还有一个敬老健保福利金。市府伫评估财务状况以及兼顾老人福利，将伫咧明年开始加码发送健保福利金，针对综合所得税税率5%以下长者、55岁到64岁原住民长者、65岁到79岁长者每人3000块，80岁到89岁长者每人4500，90岁到99岁长者每人12000，100岁以上的长者每人2万块。在65岁的到79岁。我们是增加3000块的补助，然后80岁到89岁是增加4500块的补助，90岁到99岁是增加12000块的补助。至于100岁以上的人瑞，我们是增加2万块的补助。这个部分，因为一个年度的健保费大概是9900块，那如果是增加到不管是12000或者是2万，都已经超出健保费的补助，剩下的就是敬老金。那所以说我们在敬老金的部分、敬老福利的部分，我们也都有所增进。黄伟哲进一步指出，面对未来人口高龄化趋势，在市政推动上，需要将有限资源用来建构更全面的福利部件。市府团队会持续进行地方建设，以及连接社会资源，加强对弱势者的关怀和照顾。确保长者拢会当安心生活，落实台南市成为高龄友善温暖的城市。台南新闻张硕伟采访报道。